这里是中越边境原始森林啊，我们现在进入到这个原始森林已经10公里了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周围这个植被非常的原始。然后这里我们发现了一个惊喜啊，你看这树上有这个红红的果实，我们放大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黑老虎，学名叫做不服辣，是一种很名贵的水果啊。以前我只看到人工种植的，没想到这里还有野生的啊，它长在这个大树上面。现在问题是我们要想办法把它弄下来啊，因为我们没带工具，我们可能要砍一根长的竹竿把它弄下来，到时候把它弄下来之后我们尝一下它的味道是什么样子的啊。刚才那棵树太高了啊，所以我们砍了一根树枝，然后把这个黑老虎搞下来了啊。我们近距离看一下这个黑老虎长成这个样子啊，长得像一个小足球一样，非常的漂亮，而且这个已经红了啊，应该是熟透了，可以吃了。我现在尝一下，看一下它的味道是怎么样的啊。它里面是啊一半一半的，看起来很诱人啊。我现在尝一下这个味道怎么样。尝起来酸酸甜甜的，里面还有籽，这个用手一挤，你看这个果肉就出来了，晶莹剔透的，像那果冻一样。而且这个黑老虎的藤叶子都可以入药啊，也是一味中药，所以这个相当好的啊。我们再看一下，给个特写啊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环境，它们就生长在这个环境下面，非常的原始啊。